我们来继续讲解这个第一部分的内容。Their handicaps have only spurred them on. Spur them on, spur on, spur 原本就是这个马蹄的那个刺。那么这个就是激励的意思。激励什么 on, on 就是持续继续的意思。所以呢 spur 某人 on 就是激励某人一直往前进一直往前进。叫 spur 什么 on 的意思。那 handicap 就是身体上的缺陷。经过千锤百炼的那些人也许他们身体上是有缺陷的。可是命运打不败他们。他们的handicap 这个身体的缺陷也就是他们的残障只会激励他们不断的一直前进前进这种不服输的个性才能够造福全人类现在开始举例了 Louis Pasteur 这是巴斯德这是法国的科学家我们今天会有那个疫苗有没有防治这些疾病的那个疫苗就要归功于他如果没有这个巴斯德很多人都会死于那个疾病那么 Louis Pasteur 巴斯德呢他是那么的这个是 Solette 的句型那么老师这边有提供一个观念他说 So near-sighted let 这个 let 可以省略 let 连接词但是这个情况比较少大部分我们都会写出来 so late 它是 near-sighted 是指近视但是近视跟短视在现在的用法上常常混在一起可是老师曾经被一个英国的一个老师他跟我讲说这个他们是有区分的马来西亚的一个教授也曾经跟我讲过那么近视是 near-sighted 但是眼睛看得很浅没有眼光没有放得很远那叫短视要用 short-sighted 那远视就是看得很远有先见之明这个叫 far-sighted 这是有先见之明近视是 near 那远视就是 long-sighted 好啦这个给同学做一个参考这是比较一个正确的用法你查字典大概都可以通用好不过我们近视用 near-sighted 那么远视用 long-sighted 但是很短视一般人都是很短视那么眼光看得不远那短视就叫 short-sighted 看得很远就是 far 看得很远叫 far-sighted 这个给同学做一个参考 Their handicap 是名词他们的这个缺陷他们的残障所以我们在英文很常见的一个老师的补充这个就是残障人士的表达方式好第一个是 the handicap 就是指我们你有没有看到 hand 有没有肢体方面肢体残障的第二个残障人士还有一个用个 disabled 这个有除了身体之外那么也还包含在智能方面失智啦或者是这个智慧方面的脑部方面的叫 disabled 那下面还有一个 the crippled 通常都是脚不良于行我们会用 the crippled 这个就给同学做一个参考残障人士有三种不错的表达方式那这边是转成名词残障缺陷他们的缺陷啊只有在一直激励他们前进不会让他们打退堂鼓的
好吧，所以呢，下面举例，巴斯德是近视的那么的严重，以至于 so late, he couldn't find his way around. 什么叫 find his way around his lab, 这个 a laboratory? Laboratory 就是实验室。在他实验室里面，他根本就看不到他的路。实验室的有桌椅啦，有什么设备啦等等，好，后面来一个条件啦，什么 without， 如果没有 his spectacle 就是眼镜，也就是说他如果没有戴上他的眼镜的话，他根本在这个实验室里面是找不到路的，看不到路。你看近视那么严重，快要变瞎子了，他意思就是这样子。转折语出来了，然而，这个然而可以当连接词用，然而怎样？ His discoveries， 他的发现，在医学上的发现， make medical history， made medical 就是医学的。History 就是历史，就是说，可是他对于那个疫苗，接种疫苗的这个发明，这个发现，却创造了医学界的历史，开创了医界的历史。你看看，一个眼睛几乎都快要看不到，没有戴眼镜就找不到路，实验室就找不到路的，看不到路走的那个老人巴斯特，竟然是会创造医界历史的一个伟大人物。好啦，这些我们都已经介绍过了，那么重点呢，就是要给同学一个激励，不要因为自己身体有一些残障或者怎样就放弃学习。你看他们的例子，我们就可以得到一个鼓舞。好， A 的部分就讲解到这个地方。